Hello， 现在我要干什么呢？今天大家的服装都是西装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我的这一套上面有布灵布灵的感觉，然后整体是黑色的，对，就很舒服的一套，就很符合我，对吧？帅气。来，我们去看一下哥哥们什么样的西装。哟，哎，你好，看这个哥，这个豹纹，你看，哎，这个酒红色的。说实话，这整体一套是我挺想尝试一套风格，但是这套风格我觉得只有新歌才能穿出来。谢谢。好了，走吧。哇，我以为我来到了漫展。请问 你是 coser 吗？用日语回答我。是一个。好。旁边是服部平次吗？旁边这个应该是毛利小五郎吧。我觉得有点像服部平次。是吗？嗯。我觉得他长得更像白鸟。哦。你们就那么干的吗？对呀、啊，干死了。你不是时尚潮人吗？来评价一下白鸟这身长得怎么样？我觉得这一套很像千千宝宝。你有没有看过千千宝宝？我当然看过，我的童年。我也是我的童年。哦，我们俩是一个年代的。不是哦。武神。不过这一套很好看。特别的，对，说响一点，骚气子。我有没有很像怪盗基德？再给我一个帽子，再一个眼镜。你像宛平南路六百号走出来的。那怪盗基德是哪个？对的，因为是你们穿红的那个比较像。红色？还有红色？没有红色。没有。没有红色。怪是很怪的。哎，我看到了毛巾哥的一个小细节。毛巾哥这个手。这里有颗戒指，还是你不说，我不说，谁知道？是哦，对呀、啊，好痛啊，好尴尬。来，我们去找下一个。现在录下来了，大家都知道了。不要紧，他会剪的。张艺轩呢？张艺轩今天这一套跟你很配。对。张艺轩呢？不对，不是张艺轩，是子楚。大家有没有关注我们的蜜糖会？蜜糖不出来，为什么？对，有没有关注？就是，祝我给大家发个题目。张艺轩在目前当中被扇了几个耳光？好像这句话又被扇了一次。今天，哦对，是今天好像今天好像是五话，十六话，是吧？又被扇了一次、哦，笑，对不起。OK。就是蜜糖昆虫也播出了那么久了，有没有看大家给你们的评论？有啊，哦，我最印象最深的还是青青草原号，青青，平底锅，平底锅，还要说什么吗？史上第一个拿高压锅救自己女朋友的人，没办法嘛，我童年的确是看喜羊羊长大的，很帅。